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好快咧又到九月廿四，当日我会同一班本地同埋海外嘅歌友，透过实体同埋网上嘅音乐聚会一齐庆祝。点解九月廿四我认为值得纪念呢？因为呢个日子系我嘅音乐之路上算系一个新嘅阶段嘅开始。我的音乐之路可以追溯回我小时候的时候，在家里和学校都接触到不同类型的歌曲和乐器。回想起我小时候就是音乐包围住，直到中学时代学吉他，还参加了电视台的比赛节目拿到奖项，但我就放弃了入音乐界的愿望。跟住几年之后，我约在民歌晚会和做了几年的走廊歌手。隔了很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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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年，2012我见回以前玩民歌的一班朋友，我又识了一些新的，我一起再夹歌，又恢复回一个餐厅歌手。到20179月24是我第一次踏足 busking 的日子，跟着我经历了赛季结束前的一小段时间，一年后又开始在中环码头和西九文化区和大众分享音乐，然后经历 COVID 转到室外音乐直播，到现在音乐已经成为我的日常，我又再次被音乐包围住。都是全赖 busking 令我认识到有一班喜欢听我歌曲的海外和本地的歌友，经历了很多变迁仍然支持我，令我明白我自小已经喜欢的音乐仍然没有离开过我，没有放弃过我，我亦都不应该放弃。所以九月廿四呢个令我认识大家的日子好值得纪念，我要同大家一起欢聚，系庆祝大家因音乐而认识，庆祝缘分，庆祝友谊。九月廿四见，多谢大家。